哎呦，我要 set 好我的头发一下哦。哎呦，等一下啊，要去见那个 customer 啊，头发最好漂亮一点，站起来直一点，看起来比较年轻啊。你有没有发现到啊，现在的人他梳理头发是不会动到头皮的哦，只是在他的头发那边做手脚罢了，这边点一点，那边点一点。可是以前我们的公公婆婆，哇，擦了一些珍珠粉，擦了一些发油，你看他梳头发是，哇，梳到后面去，梳到后面去，梳到后面去。他们每梳一次的时候啊，他会不会动到头皮啊？都会动到头皮的。当他在做这个头皮的按摩运动的时候，其实间接的他也在疏通头皮上面很多重要的经络。今天的年轻人很多会有失眠的问题，我个人觉得是因为他的头皮太过紧张，而缺乏梳头这样子的动作去按摩它，去刺激它。所以今天景龙来教你为什么梳头那么的重要。头部三大最重要的经络，膀胱经、胆经跟督脉，这三个经络你可能觉得就三个罢了吗？不是很多啊，可是它控制了全身上下的活动。我们每一个人吃喝拉撒睡，吃喝是消化，拉撒是排毒，睡是睡觉。今天我们的头中间是叫做督脉，旁边我们叫做膀胱经，在旁边我们叫做胆经。督脉的作用是什么？督脉的督就好像监督阳气，所以督脉整个是接触到你的龙骨、你的脊椎骨、你的阳气焕发的地方。一个人当他阳气不好的时候，他晚上睡不着觉的，为什么呢？你的身体不够那个阳气去锁住，跟身体讲，哎，晚上了啊，我要你这个阳气开始回来了啊。只有阳气到了晚上，它不会乱窜，它会收到你的肾阳的时候，你的睡眠就会变得更好，不然你就会迷迷糊糊。这个是睡眠。吃喝是我们的胆经，胆经的胆就是胆汁啊。当你胆经疏通的时候，你身体释放胆汁就比较均匀一点，那你吸收营养就会变得比较好，你的消化好，吃喝就健康。中间这边跟这里是我们的膀胱经，膀胱经是我们脊椎旁边都有两个大龙肛，龙肛什么用？排毒咯。所以膀胱经是身体排除所有毒素的最后的大龙肛。所以每一个经络你都会发现到它的最终连接点都是在我们这两个龙肛的。所以通过梳头不要只是动那个头发罢了，哎呦，头发好像很珍贵这样哦，不要，赶紧去用你的梳子的末端去刮痧你的经络，尽量不要选到这么尖的梳子啦，尽量选比较圆润的梳子。你想象一下以前那些阿嬷的梳子啊，它也是 不是那么的尖，它也不是那么的钝，它们都是用木的嘛，都是下方你会看到有一些半圆形啊或者是长方形的那种是最好的。所以我们每次梳的时候啊，一定要按到头皮那边去，然后往下梳，一定要按到头皮去，胆经也是要按到头皮去，膀胱经也是要按到头皮去。每一次你不用特地在看戏的时候一直逼自己梳头，真正的养生是已经融入到我们的生活里面了的。每天冲凉你冲两次，昨天我们谈到你要避免寒气侵入，你一定要把头发吹干。当在吹干头发的时候，你就趁那三分钟的时间用梳子疏通这三个经络，吃喝拉撒睡单单靠梳头就可以达到了。那接下来一个问题，你们有一些人是我们的一些支持者，我们这款美国来的医疗用具 X39， 为什么我们都是贴在发际线四根手指下面的 GB40 呢？因为我们的督脉是往下的，膀胱经也是在旁边，胆经也是在附近。所谓的大椎穴是很多阳经、阳气的阳经所交叉的地方，所以当我们把 Estonia 贴在这边的时候啊，你会看到很多地方的变化，这个就是 X39 在 GV14 的最大原因。 OK， 所以希望今天大家爱上梳头，帮自己买一个好的梳子，
然后明天开始一边吹干头发一边按摩你的经络，然后看一下你本身的睡眠改善。谢谢。